感冒、咳嗽、鼻炎，冬天用好这几个穴位，少吃很多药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针灸科医生推荐几个冬季常用的穴位，利用好它们，可以帮助大家在冬季增强免疫力，少生病哦。1. 冬季咳喘，定喘穴。冬季很容易发生呼吸系统疾病，出现咳、喘等情况，不想生病，就要用好定喘穴。定喘穴有止咳平喘的功效，位置就在大椎穴旁边，刺激该穴位能够温阳解表、宣肺止咳，适合居家用于防治冬季咳喘等病症的调理。座位取穴，在大椎穴旁开 0.5 寸及第7颈椎棘突下旁开 0.5 寸。具体做法，可以准备约 0.3 毫米厚的生姜片，并置放于定喘穴上，隔住姜片按揉，以皮肤微微发热为度，每日可行1至2次。需要注意的是，避免用力揉擦而损伤皮肤。2. 缓解鼻炎，迎香穴。冬季鼻炎也容易犯病，一定要用好迎香穴。迎香穴在鼻翼外缘的深沟处，按揉迎香穴可以御寒、治感冒，对鼻炎有辅助治疗作用。具体做法，2只手分别放在鼻翼两侧的迎香穴位置按压，感觉有压迫感的力度就可以，3至5分钟就好。孩子对穴位更敏感，效果更好。3. 改善肠胃，关元穴。关元穴在肚脐眼下面3寸的地方，约3指宽。艾灸能提高自身免疫力，御寒，还可以改善肠胃功能，调节内分泌。具体做法，点燃1条艾条，和1个烟卷粗细差不多为好，中药铺都有卖的，距离关元穴5至6厘米，感觉皮肤温热，根据热度可以调整距离，坚持10分钟就可以了，每天1次，坚持1个月可以停几天。4. 缓解疲劳，内关穴。年底工作忙碌，容易紧张、疲劳，心脏也容易累，可以用上内关穴。平时经常按压内关穴，解除疲劳，还能宁心安神、宽胸理气。冬季里，有心脏病的患者临睡前可以经常按揉，能有效防止并发。将右手3个手指头并拢，把3个手指头中的无名指放在左手腕横纹上，这时右手食指和左手手腕交叉点的中点就是内关穴。具体做法，用左手的拇指尖按压在右内关穴上，左手食指指压在同侧外关穴上，按捏10至15分钟，每日2至3次，再用右手按压在左侧的穴位，反复操作即可。5. 防感冒，合谷穴。冬天感冒的人也多了起来。合谷穴在手上虎口处，按摩它可以有效的预防感冒，对于正感冒的人来说也是个辅助的治疗手段。具体做法，一只手按揉另一只手的合谷穴，2只手交替做，感觉有酸、麻胀的感觉，力道垂直于手背按压，每只手做3至5分钟就可以。
这个穴位除了可以预防和治疗感冒等呼吸系统疾病外，还可以治疗一些疼痛，比如牙疼和肚子疼。晕车时按压也有缓解作用。6. 降血压，大敦穴。冬季血压也容易波动，要好好的利用我们人体自身的降压药大敦穴来调理。大敦穴位于足大趾末节外侧，距指甲角约2毫米处，胃肝经上的第一个穴位，是和情绪密切相关的要穴。中医认为，肝阳上亢是导致血压升高的主要病因，按揉大敦可以将这些阳气拉下来，是中医里一个重要的治疗手段。具体做法：四指在下，大拇指在上，大拇指弯曲，用指甲尖垂直掐按穴位，有刺痛的感觉，先左后右两侧穴位每天各掐按3至5分钟即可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针灸科医生推荐几个冬季常用的穴位，利用好它们，可以帮助大家在冬季增强免疫力，少生病哦。1. 冬季咳喘，定喘穴。冬季很容易发生呼吸系统疾病，出现咳、喘等情况，不想生病，就要用好定喘穴。定喘穴有止咳平喘的功效，位置就在大椎穴旁边，刺激该穴位能够温阳解表、宣肺止咳，适合居家用于防治冬季咳喘等病症的调理。座位取穴，在大椎穴旁开0.5寸及第7颈椎棘突下旁开0.5寸。具体做法，可以准备约0.3毫米厚的生姜片，并置放于定喘穴上，隔住姜片按揉，以皮肤微微发热为度，每日可行1至2次。需要注意的是，避免用力揉擦而损伤皮肤。2. 缓解鼻炎，迎香穴。冬季鼻炎也容易犯病，一定要用好迎香穴。迎香穴在鼻翼外缘的深沟处，按揉迎香穴可以御寒、治感冒，对鼻炎有辅助治疗作用。具体做法，2只手分别放在鼻翼两侧的迎香穴位置按压，感觉有压迫感的力度就可以，3至5分钟就好。孩子对穴位更敏感，效果更好。3. 改善肠胃，关元穴。关元穴在肚脐眼下面3寸的地方，约3指宽。艾灸能提高自身免疫力，御寒，还可以改善肠胃功能，调节内分泌。具体做法，点燃1条艾条，和1个烟卷粗细差不多为好，中药铺都有卖的，距离关元穴5至6厘米，感觉皮肤温热，根据热度可以调整距离，坚持10分钟就可以了，每天1次。坚持1个月可以停几天。4. 缓解疲劳，内关穴。年底工作忙碌，容易紧张、疲劳，心脏也容易累，可以用上内关穴。平时经常按压内关穴，解除疲劳，还能宁心安神、宽胸理气。冬季里有心脏病的患者，临睡前可以经常按揉，能有效防止并发。
将右手3个手指头并拢，把3个手指头中的无名指放在左手腕横纹上，这时右手食指和左手手腕交叉点的中点就是内关穴。具体做法：用左手的拇指尖按压在右内关穴上，左手食指指压在同侧外关穴上，按捏10至15分钟，每日2至3次，再用右手按压在左侧的穴位，反复操作即可。5. 防感冒。合谷穴。冬天感冒的人也多了起来。合谷穴在手上虎口处，按摩它可以有效的预防感冒，对于正感冒的人来说也是个辅助的治疗手段。具体做法：一只手按揉另一只手的合谷穴，2只手交替做，感觉有酸、麻胀的感觉，力道垂直于手背按压，每只手做3至5分钟就可以。这个穴位除了可以预防和治疗感冒等呼吸系统疾病外，还可以治疗一些疼痛，比如牙疼和肚子疼，晕车时按压也有缓解作用。6. 降血压。大敦穴。冬季血压也容易波动，要好好的利用我们人体自身的降压药大敦穴来调理。大敦穴位于足大趾末节外侧，距指甲角约2毫米处，胃肝经上的第1个穴位，是和情绪密切相关的要穴。中医认为，肝阳上亢是导致血压升高的主要病因，按揉大敦可以将这些阳气拉下来，是中医里一个重要的治疗手段。具体做法：4指在下，大拇指在上，大拇指弯曲，用指甲尖垂直掐按穴位，有刺痛的感觉，先左后右2侧穴位每天各掐按3至5分钟即可。